从前有一个国王和王后，他们很想要一个女儿。善良的仙女实现了王后的愿望，王后在春天里真的生了个女儿。这是个欢乐的日子，王后抱着可爱的小公主，开心地笑着。几个善良的仙女应邀来到王宫，她们祝福公主永远幸福快乐。宴会开始以后，有一个坏心眼儿的西方巫婆，因为没有受到邀请，就怀恨在心。宴会正在进行，一只可怕的大鸟出现了，发出可怕的叫声。大鸟变成坏心眼的巫婆，她对小公主说：“小公主，你在15岁那年会被纺纱车的纺锤刺到，永远的死去。”说完咒语，坏心眼的巫婆又变成可怕的大鸟，呼呼地飞走了。国王和王后很伤心。善良的仙女说：“请放心，我们会用所有的祝福来保护公主，不会永远的死去，只是会沉睡100年，然后会有一个王子救醒她。”虽然得到仙女的祝福，国王还是很不放心。他命令所有的纺纱车和纺锤都烧毁，所有人不许再纺纱。公主15岁的时候，她出城去了。她听到奇怪的声音，看到一个老婆婆在纺纱。公主伸出手，老婆婆拿起纺锤向她刺去。公主昏倒之后，这个老婆婆变成了那个坏心眼的西方巫婆。公主没有被刺死，只是要沉睡100年。国王和王后很是伤心。奇怪的事情发生了，公主沉睡以后，整个城堡都沉睡了。城堡外的蔷薇花不断地生长，整个城堡被蔷薇花包围住了。100年后的一个春天，一个王子骑着一匹白马来到城堡外面，看到了这座被蔷薇花包围的城堡。善良的仙女送给他一把剑和一个银盾，并告诉他：“你要把巫婆刺死，才能把公主救醒。”王子走进城堡，蔷薇花自动让开一条路，王子顺利地走进去。一只蝙蝠飞来报告巫婆，有一位王子闯进城堡去了。巫婆立刻赶去阻拦。
巫婆说着咒语，变出一条大火龙，要烧死王子。王子举起银盾阻挡烈火。奇怪的是，银盾把烈火挡回去，烧到巫婆和大火龙。王子战胜了巫婆。巫婆跑了，咒语没有了，城堡还是原来那个样子，100年都没有变。王子拿着宝剑在城堡里寻找公主。王子心疼地看着可爱的公主，亲了公主一下。公主慢慢地睁开眼睛，城堡所有的人都醒了。王子拯救了整座城堡。国王决定把公主嫁给他，王子和公主相爱了，从此过上了幸福快乐的生活。